准备新鲜的丁螺，去掉后腚，我们给它清洗干净。丁螺冷水下锅，开锅给它煮30秒，捞出清洗干净，控水备用。锅中加油，下入姜蒜、八角、花椒、麻椒、干辣椒炒香，一块火锅底料，来上一点辣妹子酱、蚝油、生抽酱油，全部给它炒，下入丁螺，给它翻炒均匀，加入啤酒，来点老抽上色，加入一丢丢的水、盐、鸡精、白糖调味，再放入2颗香菜，开锅给它煨制10分钟，关火浸泡1个小时即可。麻辣丁螺做好，喜欢的老铁双击收藏，感谢您的。